温馨提示：为了让您更好的看视频学穴位，请点击右下角互动模式进行学习。祝您学习快乐！大家好，我们继续这个穴位课的学习。那么接下来的话，给大家讲这个天府穴。天府的话是手太阴肺经的第3个穴位。那么这个穴位呢很好找，我们这个前臂自然伸直的时候呢，把掌心呢向对侧的手掌进行一个展示，然后呢头部轻触这个上臂，鼻尖点到的这地方就是我们的天府穴。那么天府这个穴位呢是临床上呢治疗这个鼻炎、过敏性鼻炎最有效的一个穴位。那么中医认为这个鼻气通天，然后肺呢主气湿呼吸，那么这个天府穴的话可以很好的调理肺的这种呼吸功能。那么对于这个过敏性鼻炎、慢性鼻炎都有特别好的疗效。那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呢，经常会看到一些办公室的小伙伴，这办公桌前面呢就放一大堆的这个纸巾，然后背后吹着空调，前面呢就不停的擤这个鼻涕特别的难受，这呢就是过敏性鼻炎的一个反应。那么我们说过敏性鼻炎的话，主要还是肺的问题。那我们通过这个天府这个穴位的话，可以很好的来调理这个肺的功能，然后治疗这个过敏性鼻炎还是比较有效的。那么平时呢，可以在天府这个穴位呢进行艾灸灸个3-5分钟每天灸2-3次就可以了。除了这个过敏性鼻炎的话，这个穴位呢还可以止鼻血特别是小朋友流鼻血，这个穴位也是特别有效的。我们可以经常给他按揉这个天府穴。那么以上的话就是我们的天府穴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